接下来我们做这一道哦，就是蒸鱼的这一部分哈。我们今天是用那个素子哈，就是泡钵鸡，然后跟豆腐来蒸这道鱼哦。因为这个鱼哈，我们一般的话哈，蒸鱼当然可以蒸整条的，也可以这样蒸啦哈。但是我们在外面哈，你出外的话比较麻烦的话，我是建议你就是直接买鱼肉会比较好处理啊。蒸这一道鱼的话，直接买鱼肉。然后我们现在台湾鲷鱼啊哈的鱼肉很多，那也很便宜哦。那我们就直接用这个鱼肉来蒸哦，那其实是很好吃的哈。那买那个鱼肉呢，它是这样一整片或是这样一半片，我今天买的是这样一半片哦。所以呢，它是这样一半片啊。一半片的鱼肉，然后我们就这样斜切成片片，啊，然后豆腐呢，啊，你就买那个中华豆腐切好铺在盘底，啊，然后一片片的鱼肉呢就拿起来叠在上面。叠在上面啊，这是很简单的，就是你弄一弄，然后上蒸锅蒸啊就 OK 了哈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素子这个汤汁是有咸的，所以可以一起下去蒸，好，它可以代替酱油的那个咸度，好，一起下去蒸。其实也可以尝尝看今天这个素子哦，它那个咸度跟甜度，哦，有些素子是比较甜，你就不用加糖；如果太咸的，你就加一点点糖，哦。看你买到的品牌不一样，它的咸甜度是不一样的，哦。就这样，素子加下去，哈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最重要的是要加一样东西，就是我们的蒜油。等一下你吃吃看，这样蒸下来的鱼呢是不同味道的，好，一定要加一点点这个蒜油、蒜香油，哈。那有些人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你家里有香油，滴一些香油下去也可以，啊，你加一点点这蒜香油下去，啊，这样，哦，其实就这么的简单，这么的容易，啊，你就放电锅里面，好，你的电锅多少，你的容器就用多少，摆进去蒸，啊，大概蒸个8分钟也就可以了。哦，8分钟就可以吃了，哦，这就是一个那个蒸鱼。那你下来，你如果请的话，哈，你要换别的盘子摆好，然后上面弄点葱花什么的也都 OK， 哦，就这个样子，很简单吧？这个一道蒸鱼就好了。哦，那就电锅哈，外锅放水，然后直接摆进来，这个就要盖紧锅盖咯，盖紧锅盖蒸。好，你这个水半杯就好了，因为我们蒸的时间不要那么久，哦，半杯就好了，然后跳起来就熟了，就可以吃了。